要和您一起来关注这样一个勇敢、坚强、可爱的孩子小义坤。好，有请我们今天的公益讲述人葛瑞。大家好，我是朴槿惠，我的英文名字是 Gregory Burns。我是美国人，差不多一岁的时候，我遇到小毛病。那个时候我妈妈爸爸，他鼓励我很多，他想我什么都会。 我什么都可以。到现在，我的朋友他们说我是一个好的艺术家、运动家，还有一个演说家、旅行家，还有一个作家。可是今天我要给你们介绍一个小朋友，一个好非常好的小朋友。他跟我差不多一样，他不到一岁的时候，他也感冒，他也不能走路。他现在是12岁。我看他的时候，我想。 他很有独立，他很会做很多的事情，所以我生命是他长大的时候，他可以走路，他可以跟我差不多一样，他可以找到一个非常大的生命，他可以做很多的事情，他可以很快乐的生命。 大家好，我叫陈一坤，今年12岁了，我刚刚认识了一个新朋友。 他还带我去看他画的画，和我说了很多他外出画画时的故事，可好玩了。这是我第一次见到这么能干的人，也让我第一次知道，就算腿脚不好，也可以特别棒，啥事儿都能干呢。 欢迎 Gary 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做客，啊，也欢迎小玉坤和玉坤的妈妈罗婉清女士。 小义坤他这个得的是什么病啊？他小时候2个多月，由于低烧38度量，又不高，我们就用感冒药喂给他，给他吃，再又反复反复了3、4天在家里。后来我们就带他那个县人民医院去检查，去验他的血，验他的尿。那医生还说他的身体素质蛮好的，他说他小感冒就开了一点药，我们回去到晚上。 到医院回来那天晚上，他就不吃东西了。那医院医生一接诊就说这小孩是阵阵肺炎，他就那县人民医院的医生就建议我们转院，他转到市医院。医生一诊断呀，就跟我们说，他说你小孩这个腿好像没有那个力量了，他就做那个核磁共振，就说。 可能是脊髓炎或者是脊髓空痛影响这个小腿的力量，影响这个神经。脊髓空痛症其实呢，它是一个脊髓的缓慢进展的退行性变。那主要的特征呢，主要是这个脊髓的空洞形成，还有胶质细胞增生，这是主要的特点。那当时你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什么心情啊？人是很。 很崩溃的，但是有生命在这里，我们还是就是借钱也跟他治疗，也就是说，义坤从2个月开始，就一直到现在，这两条腿就一直都是这个样子了，没走过路。同样是年幼时的一次低烧，让这位远在地球另一端的美国人有了如义坤同样的遭遇。突如其来的噩梦，并没有让当时还年少的葛瑞失去信心。 Burns turned in 39-22. Gregory Burns, let's bring him in.
18岁时，葛瑞开始代表美国队参加残奥会的游泳和铁人三项比赛，并且先后斩获3块金牌，打破了5项世界纪录。近20多年的时间里，他借助一双拐杖独自游走了世界上60多个国家，通过画展和演讲激励着世界各地饱尝伤病痛苦的人们。这次与易坤的相识让葛瑞不禁想起了儿时的自己，他希望通过自己的鼓励让这位新朋友能够早日以站立的视角去面对一个全新的世界。